这场由台南市赤坎文化关怀协会主办的邓丽君纪念音乐会，邀请到丽人、大光、日新、大港国小以及大成高中等5间学校的学生，在伫场场演奏一首邓丽君的经典歌曲。协办单位之一的议员蔡宗和表示，邓丽君是一位传奇的歌手，唱过真侪脍炙人口的老歌。5月8日是邓丽君过身的纪念日，因此特别提前2天举办这场纪念音乐会。5月8号是我们很多可能是天王校长年轻时的女神，让我开玩笑。邓丽君也是我们台湾人很多长辈都是大家耳熟能详的歌曲，包括小城故事很多歌曲大家都脍炙人口，就是我们的邓丽君。那是她的逝世周年，在5月8号。那今天特别提前提前2天，在我们的大稻新城，要感谢我们大稻时区我们的陈主委，陈主委在哪里？大家掌声给他一下，谢谢他提供这么好的场地，也谢谢我们的吴里长大力的协助我们。活动总共吸引到数百民众前往听歌。警察局第5分局也把握人潮满满的时间，现场宣导反诈骗等正面宣导，让大家度过一个轻松休闲，又搁兼顾反诈骗新店5后施工。记者张世伟采访报道。